先下来。哦。哦，好。哦，对不起。哎呀。我去护着打赢你，没受伤吧？我没有受伤。那就好。你这家伙，不要总是反击我，像这样乖乖坐着聊天多好啊！我以后不会再跟老师打架了。我以后也不想打，为什么不打？你太弱了。哎，真是。你没受伤吧？哎，当然有，手受伤了。啊？听得见我说话吗？等贺直醒过来，我们就准备拔管。你怎么在这里？他变成这样，我也有责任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坏，你听不懂我说的话，叫什么名字？去找坏女人。请告诉我你的名字。美，已经有意识，没事了。请抬起你的右手。现在抬起右脚。他能听从指示。你现在需要好好休息。6小时打一次100cc 甘露醇，避免低血压，以免身体受损或血管痉挛。收缩压保持在160到180之间。是。现在动脉瘤也不会再破裂了，先注射尼莫地平。如果他头痛，你就给他止痛药；如果没用，再给他吗啡。